从哪里过来？从南下过来的。什么问题啊？现在的车子倒车的时候方向盘有点异响，嗡嗡的声。开起来也会有一点。开起来就感觉小一点。一般的话就是30到60区间。开快又没有，就是倒车的特别明显。这个问题的话，之前检查过没有了？没有检查，第一次过来啊。我等一下试下车再看一下。这个问题多久了？大概也有4、5个月了。现在怠速会不会有一点震？也会震。来听一下这个问题啊，因为很多一些车主呢，他自己开车比较细腻，感觉到很多车主不留意呢，就一直这样开着，导致呢花更多的钱修这个发现机。如果起初发现及时的话，费用会少一点。还有一个呢，严重的情况下可能要更换这个转向柱啊。很多一些修理厂啊，这个问题搞不清楚，很多的同行啊修这个异响修到图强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问题我们最开始的时候也花了几天的时间才查出来。我们的客户去了好几个地方跟师傅试车，都说没问题，但是客户很郁闷啊，这个问题明明有的，你说没有问题，很痛苦啊。听到没有？这个东西其实有强迫症的人真受不了的。车速1快有没有？来了，这就是发现机啊，拆出来给大家看一下。接下来这几天呢，寒假结束之后，很多的一些客户都开始过来需要保养维修了。回一趟老家，来回1000把公里的，差不多要检查要保养，这样那样的问题，这些都没毛病啊。